我操，垃圾桶都没了！我操，什么都没了！喂，什么都没了！我操，这什么？我去！我操！我操你啊！这不是谁要给扔出去啊？你不用这样的，你问我这里。来，开着，1、2、3，哇！好高啊！不会。我已经激动到不行了。看不清路了，已经被吹了，什么都看不清了。刚刚还能看到图书馆，现在什么都看不到了，什么都看不到了。刚刚还能看到图